早安，今天是 Sea Day， 我们一整天都会在海上漂。昨天晚上呢，风浪一直都很大，但是还好这船比较大，它晃得没有很厉害。今天因为不用下船，我们可以好好的享受游轮上的各种设施。今天海上的风浪明显比前几天大很多，不知道这个声音到底是因为风浪还是这艘船本身的结构造成的。不过今天既然是 Sea Day， 我们还是决定先享受一下船上的设施。至于这个声音嘛，晚上再看看会不会有所改善。好啦，现在是9点49分，刚刚拿好早餐。今天蔬菜多一天，然后这个面包我最喜欢。看今天外面的海浪，刚才过来的时候从甲板上走，哦不对，是从游泳池走。哎呦，那个风叫做一个大，人都要被吹走了，没办法呼吸。晕船的时候，不对，是不能看海，要不然看海容易晕船，只能看远处。早餐过后，我们参加了 MSC 举办的特别欢迎会，主要是用来感谢老客户，并介绍 MSC 旗下其他的邮轮和航线。Thank you very much. Good morning, dear guests. 接下来就是运动环节啦，在游轮上吃喝完全不用愁，所以更要抓紧时间运动一下，跑跑步，流流汗，为今天午餐晚餐提前腾点空间。这应该算我们在船上吃的第2个午餐，因为平时一直都下船，都在外面吃的。味道其实还行，它也有米饭，我觉得中国味还是可以找到自己的菜的。本以为今天 Sea Day 就是在船上躺平放空的一天，结果完全不是这么回事儿。吃完午餐以后，我们又赶着去参加 MasterChef 有奖问答。船上的活动真的是一场接着一场，感觉比岸上观光还要忙。我们完成了所有的 quiz， 我们到底有没有中奖呢？很抱歉，没有拍到开奖。不过后面还有观众上台进行烹饪挑战，看来游轮上的高手还真不少。在台下看大家做菜也挺有意思的。看完 MasterChef 活动之后，我们又马不停蹄地赶往下一场邮轮工作人员才艺表演。平时看到他们不是在餐厅服务，就是在打扫房间接待客人，没想到换上演出服站在舞台后，一个个都像专业演员一样，真的很让人惊喜。 I used to think love was just a fairy tale. 之后我们就在船上的免税店稍微逛了一逛，也买了一些东西。回到房间，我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次我都买了些什么，以及我觉得什么时候买最划算。像这个给大家参考一下价格，这个补水的这个碗霜的话是64.9欧，这都是原价。但是这个好像今天不知道为什么它 special 只有半价，所以这一瓶只有32块钱。然后这个呢是兰蔻的粉水，46.9欧，但是减25%。还有买了这个娇兰的这个防晒，是69.9块，也是减25%。所以如果要买平时的一些需要用的护肤品啊什么的，在它 open 的第一天它有打折，没有打折的时候
可以先不买。逛了一整天，终于到了我最期待的晚餐时间。MSC 正餐厅每天都会更换菜单，所以每天都能尝试不同的菜色，这也是我很喜欢邮轮的一点。今天我们依然点了几道自己感兴趣的料理，整体味道还是不错的，用餐环境和服务也都维持着不错的水准。吃饱喝足之后，我们当然不会这么早回房间，因为今晚还有精彩的表演等着我们。吃完晚餐，我们又准备前往剧院看今晚的演出。不得不说 MSC 每天晚上的娱乐活动都安排得非常的丰富，而且每天的内容都不太一样，所以几乎不会觉得重复。今天晚上我们一共看了2场演出，而第一场就相当的精彩。今晚的演出以杂技为主，演员们的动作难度都非常高，现场看真的比镜头里还要震撼。看完第一场演出之后，我们又赶往另一座剧院。不得不说，邮轮每天晚上都有不同主题的演出，从歌舞杂技到音乐剧，完全不用担心晚上会无聊。好啦，丰富多彩的一天就这么结束啦，我们要准备洗漱睡觉咯，明天要抵达巴塞罗那。